香辣牛骨髓。茶冷，来吧，朋友们，今天这点好吃的啊！哎，满满都是髓，出小舌欠，看，猜猜这是什么骨头？这骨头在熬汤。麻麻辣辣的，嘎嘎香。哎呀，哎呀，上头，嗡嗡的。
必须整完。这块肥，哎呀，刚烤好的牛骨髓啊，又来了家人们，牛骨髓焦黄真好。好啊，真香。我看我这个长视频能吃几块，这样大呀。解腻。焦黄，上头神器牛骨髓，来一块尝尝。哇塞，太香了。再喝油的感觉。
太迷糊了。哎呦我天，太香太香了。不行了，我真已经上头了，太迷糊了，吃这玩意儿。哇塞，看看大肥肉啊！今儿吃个牛骨髓，太棒了。上头神器又来啦！这次的大，逐渐上头，
一个。嗯，还有一个小的。香辣牛骨髓啊，卤料包炖的，最近可喜欢吃了，爱上这牛骨髓了。这玩意儿可假不了，没这个时间心思去研究这假的。嗯，啊，菜市场一买回来一顿多简单，还有那心思去研究假玩意儿？要不来，嗯，超级满，它就是特别满，没吃过就不要怀疑啊。有的人他煮的火大，他没那么满，但是你煮半个小时，它都依旧是这么满。瞅瞅，什么鸡蛋糕，什么都有。嗯，哎妈！哎呀，配点这汤。我的天哪，炖好了，我跟你说真的好吃。多多少少上头，不吃你就想得慌，一吃你就后悔。嗯，这是骨髓，哇，好大一个！今天烤了两根，让你们看一下哪个是真的。嗯，
这个是真香，但是真油呀。这个超多，像一坨肥肉。是不是好多人都会说这个是真的，这个是假的？其实两个都是真的。看这个膜都连在骨头上，拽不下来呢。烤骨髓。